春天主题画来了，如果加上字和牧童，也可以当作清明节主题画哟。先画出一头小牛牛，放牛的牧童呢？你们猜牧童是去哪里了呢？这边有很多的房子，是不是跑回家里喝水了呢？哈哈，发挥你的想象，把画面联想到一起吧。春天很多花都开了，我们来画一片花丛，这个可以当作小路，我最后涂成小河了，你可以试一试涂成小路，颜色更有意境哦。注意近大远小的关系，前面草地上太空了，我加了一只小牛宝宝，高处来点柳条和桃花，怎么能少了春天不可缺少的小燕子呢？还可以添加什么？你也来吃吧。